今天和老妈化身采花大盗，为了吃上这口黄花酱，差一点让草耙子给我咬了。看着没？这里边的黄花多多，咋样吗？你这咋找到这个地方的？妈呀，我是咱村地粗溜，你还不知道？我每天可哪粗溜。我采这个树也可过瘾了。都就那一口焦黄的，就是花。哎呀，采了这个就往旁边撒嘛，还有没有了？那个有落就不要。它这花骨朵啊，跟花瓣吃法还不一样的，一会儿回去让你们看看。我昨天看到咱家后园的那棵兰花开了，我一看兰花开了，黄花肯定就开了。这再过几天就过尽了，是吧？这那回咋的？这回早点来。这有鱼，这都有的这个，你看就开过了也。都快谢了。采这玩意儿可快了，你看咱俩才来多大一会儿？咱俩一个就能采一筐。看，这是野生芍药花。妈，咱家芍药树要开花也是这样的。咱家那都开了，头两天就开了。怎么开的不多呀？不多。看着没？采菜需谨慎呐。知道这啥吗？这是一个草耙子，还好没往我身上叮呢。这林子里黄花不咋多了吧？没啥玩意儿了。全，你看我看跟前的一个大山葡萄树，你来瞅瞅。哎呦，看，这么老多啊！看这小葡萄结的，你踹一下。我天哪，老多呢。妈，记住这个窝子，到时候来的时候这里边葡萄得老多了。那等到熟的时候来采。今天来还有意外收获呀！看一下这个山葡萄结多少，看着没？全都是葡萄啊！哎呦我，这个到时候来采葡萄可太爽了。这小葡萄最好。咕嘟有咕嘟的吃法，花有花的吃法。哎妈，又发现一堆儿，把这堆儿采完差不多了嘛，够吃了。够吃就得。这有点落了。开多少天了，咱都没来瞅，不知道。大花还挺好的。今天的收获，半筐黄花，不采了，够吃的。真咋地？够吃。现在就是个繁琐的工作了，这个黄花得去芯儿，芯儿不能吃。芯儿有毒。只吃那个花朵。只吃这花瓣儿。对，花瓣儿。不是花朵，花瓣儿。这花骨朵也得把这个芯儿抽出去，这样就好了。妈，你整花，我整骨朵。一共挑出来半盆花骨朵，一盆花瓣。吃黄花不能心急啊，这个一会儿得焯水，焯完水了之后还得泡2点。这回就让他们在水里静泡2个小时。这么多黄花就赚出2碗来，一碗花瓣，一碗花骨朵。这是花的精髓了，这都是挑又挑，剪又剪，掰又掰的。精华全在这儿了。高端的食材就得用大酱来，先做黄花酱。你看着就好吃啊！这个香。咱花骨朵炒肉啊，今天有点凉，要不然就凉拌了。凉拌这玩意儿好吃。开这个花的嘛。哇，这个闻着也好香啊！高柚了嘛，指定比那个还香。高柚的香，不高柚还有点不够一盘呢。你看那个哈，这将将巴巴才一盘。黄花酱，黄花炒肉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啊！花花菜每年咱们这个地方打药的时候，正好是花花菜开结花的时候嘛。对，每年打药的话，我车往那一停，我就能揪点回来撒酱。这不怪是费劲，就是好吃。就是大米饭，很香。那我觉得这个花骨朵比这花瓣还好吃。那我也觉得。你说哪个好吃？这个炒肉这个，
烤肉是黄花。这个好吃。我吃那个好。你吃这个好吧？我吃这个好吃。啊，都挺好吃，各有各的味儿。我吃那个黄花好。